当时的民航负责人对运十飞机嗤之以鼻，他认为这款飞机单价太高了，2700万一架，他认为民航无法接受。他甚至扬言说呢，我从美国引进二手的波音707，单价才500万人民币，这么便宜的飞机当然要比运十廉价的多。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2021年9月17号，印度斯坦时报报道，印度空军将购买24架由法国达索公司制造的二手幻影2000战斗机，以加强其老化的第4代战斗机机队。当然，他这里说的第4代战斗机，实际上就是我们讲的第3代。目前呢，印度空军有2个现役的幻影2000战斗机中队。他们之所以要购买这批二手的幻影2000战斗机，我想可能出于几个方面的考虑。一个，它的采购成本是相当低的，每架只有112.5万欧元，这么便宜的飞机到哪儿买去啊？但是首先你买过来这些飞机还能不能飞？如果不能飞，会不会他就买了一堆垃圾废品呢？那情况呢倒也不至于那么严重。在本次购买的这24架二手的幻影2000战斗机中呢，据说有11架处于完整状态，发动机和机身呢是完好无损的。但是完好无损不等于它还能飞，你还要看它有没有寿命。那么其中有8架据说维修以后可以飞行，那么把它维修完善了，就可以让它加入到现在的幻影2000战斗机中队去继续服役。那么但是剩下的那11架比较完整的幻影2000飞机是不可能让它飞的。那让它干什么呢？因为它的一些重要的零部件，包括什么油箱啊、弹射座椅啊等等，还有各个系统的一些关键部件是可以作为现役的印度空军幻影2000战斗机中队的零件供应库。也就是说，一旦这些服役的能飞的幻影2000战斗机发生了故障，某个机件损坏了，它就可以从这11架基本保持完整的飞机上拆架来拆建使用，以保持现有的或者是新增加了8架幻影2000战斗机的这些航空兵部队呢，能够继续飞行执行作战任务。那么剩下的还有10几架是残缺不全的这些飞机，估计呢也是作为教具来使用，或者是作为重要的零部件库来保存的。那么显然，印度这次买的这些幻影2000战斗机单价是相当便宜的，因为其他国家购买的幻影2000飞机单价都在4-5千万美元以上。虽然它是一款比较好的第3代战斗机，但是由于上个世纪80年代幻影2000就已经诞生了，到现在已经过去了几十年，法国空军用这款战斗机执行了很多的飞行训练和作战任务，到目前为止应该说基本上都到手了。而取代幻影2000的将是法国自行研制的阵风战斗机。那么印度这次买这20几架幻影2000，只有8架能够飞，而且这8架到底能飞多长时间，现在呢还是一个未知数。由此呢，我不禁想到了当年我们国家的一个教训。上个世纪80年代，我们国家研制出了第一种大型飞机运十客机。那么运十客机首飞上天之后，东南西北都做了飞行测试，尤其是连续多次飞到西藏执行任务。一款还在试飞阶段的大型运输机就能够多次飞到青藏高原进行检测和执行一些相应的运输任务，在世界范围内都是非常罕见的。由此可见，我们经过10年自行研制的运十客机它的安全性可靠性还是相当高的。但是最终这款我们国家自行开发的第一种大型飞机没有进入中国民航机队服役。运十最终呢没有投入批生产，其原因是多方面的，其中有一条我记得很清楚，
当时的民航负责人对运十飞机嗤之以鼻，他认为这款飞机单价太高了，2700万一架，他认为民航无法接受。他甚至扬言说呢，我从美国引进二手的波音707，单价才500万人民币，这么便宜的飞机当然要比运十廉价的多。因此呢，他们进口了一批经过了2次翻修的波音707。但是这些飞机到了中国以后，敢拉客吗？不敢呐，因为它的寿命已经快到了。如果你用于执行旅客运输任务，存在着非常大的风险，顶多呢能用它运货。因此，这批所谓的二手的很便宜的波音707，最终在很短的时间内就退出了现役。这么一折腾，我的运十最终也下马了，没有进入民航市场。像这样的一个教训，印度可能会重复。因为它尽管很便宜的，每架100多万就买到了幻影2000，但是这些幻影2000绝大部分是不能飞的，就是能飞，它的寿命也快到了。那么为了保障现在还在役的2个中队的幻影2000，花这些钱来维持他们的正常飞行，合适不合适？这个恐怕只有印度自己心里明白。好，今天的介绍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